好，圆规台风的最新动态也带大家一起来关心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一下雷达回波图。其实圆规台风呢，它现在逐渐的往西的方向来前进当中，但是主要还是受到它环流的影响，所以呢，现在是非常明显，包含了像是在整体的北部地区，还有东半部地区都有被这个水汽给影响到。所以呢，包含今天早上的时间呢，像是在北部地区、东半部地区，也不排除呢都会来到了豪雨，甚至在东半部地区也会来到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。提醒大家，今天出门的时候要特别注意。我们来详细解说一下这一次的台风消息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颗圆规台风，它现在目前是逐渐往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。那未来呢，就是像这样子贴着巴士海峡，逐渐的往西边来走。那虽然说它现在还是轻度台风，但是气象局昨天也已经对它发布了这个海上台风警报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的警报单有哪些地方要特别注意。海上警报的范围包含了像是巴士海峡，还有在东沙岛海面。这2天一路到了礼拜3，沿海地区还是要慎防有长浪的发生，所以呢，这些沿海地区我们的这些作业还是要尽量避免一下。那目前呢，它还是维持这个轻度台风的等级，逐渐的往西的方向来前进。由于它是非常的贴近巴士海峡这边，所以呢，气象局也预估，如果以它目前的这个路径上面的来看，是比较不太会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，但是还是持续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当中。至于对我们的影响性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有在发布了豪雨特报，有哪些地方要特别注意？刚刚我们从雷达回波也很明显看到，现在的雨势主要就是集中在北部地区、东半部地区。那主要呢发布了豪雨特报的范围，包含了像是宜兰花莲，我们要慎防的是大豪雨的发生。那另外像是在基隆啊、台北新北、桃园还有台东、新竹的山区跟台中的山区，则是要严防这个豪雨的发生。那这个雨势到底会持续到什么时间点呢？我们来看一下未来几天的天气，也帮大家做一个小小统整。那包含今明2天，主要就是受到了圆规台风的影响。那主要呢就是受到它共伴环流效应的影响关系，所以呢各地区的雨势都会非常明显，尤其像是在今天整体的东半部地区、北部山区，要防的是致灾性的降雨，但是也会些微影响到各地的平地。那主要北部地区平地呢，要防的是豪雨的等级雨势；那中半部地区则是要防大雨。南部地区呢，今天还是会有这种间歇性的降雨会发生，所以呢各地区还是要特别留意。至于这个台风什么时候才会远离呢？大概是要等到礼拜3的时间，一路到礼拜5这几天，水汽呢开始慢慢的减少。不过要留意的是，虽然台风远离，但是这几天礼拜3到礼拜5还是偏东风，所以呢整体来说水汽还是比较多了一些，包含像是中部地区啊，还有在整体的东北部地区，还是容易出现了局部阵雨的发生。但是礼拜3到礼拜5这几天的降雨是比今明2天的降雨来说还要再逐步趋缓。至于到了礼拜6到礼拜天这几天，主要就是吹东北风，所以呢包含上次在北部地区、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局部短暂阵雨的发生。各地区的气温来说，稍微是偏比较凉了一些。未来几天温度上面的趋势也带大家一起来统整一下。那今明2天北台湾就是要留意，主要呢就是受到了圆规台风的影响，所以呢还是要防的是局部大雨，甚至来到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。那温度上面差不多是来到了25度到32度左右。那什么时间点这个台风才会远离雨势，才会开始逐步趋缓呢？可能大概是要等到明天的下半天。不过紧接而来的就是偏东风，所以呢看到礼拜3到礼拜5的时间还是吹东风，所以呢包含像是在北台湾地区还是容易出现了局部阵雨。温度上面我们是来到了26度到33度左右，一直要等到礼拜5的时间，在北台湾才有机会可以看到太阳露脸。那至于在中南部这几天的天气变化，也让大家统整了一下。今明2天同样在中南部地区是受到了圆规台风的影响，但是影响性不会比北部地区还有东部地区来得大。那像是在今天的中部地区的平地，要防的是局部大雨；南部地区来说的话，要防的是间接性降雨会发生。温度上面来到25度到33度。那什么时间点这个台风才会开始逐步远离呢？大概呢是要等到礼拜3的时间。不过刚刚也提到，礼拜3到礼拜5这几天，主要呢是吹偏东风，所以呢包含像是在中南部地区，也还是要记得特别留意。这几天同样是给了一个下雨的符号，主要呢像是在中南部的山区要慎防的是局部性的大雨会发生。那至于在这几天温度上面大概是来到了26度到34度左右。那至于到了周5的时间，天气状况才会再开始稍微比较稳定。以上这一节的最新气象。